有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咧分享上帝话之前，咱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主，阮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有即个福分，会当来领受主你的话。我恳求你的圣心，现在伫阮的身躯内面动工，互阮伫听讲道这段时间，咱的身躯就得到医治。主你的自由甲透放就进入到阮的内心，互阮的内心得到平安，得到安息。主，阮伫即个安息日，要领受对你来的祝福。主，我恳求你保守看顾阮，互阮目睭所看见的、耳孔所听到的，拢会当利用伫阮的身躯。恳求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阿比拉罕清早起来，伊摕饼甲一杯大水，互夏甲，然后就搭伫伊的肩头顶，佮甲囡仔交互伊，叫伊行，然后夏甲伊就离开啊。伫八十巴的旷野，带啊走迷路，杯大酒，杯大水，水用了啊，夏甲就将囡仔放伫一丛细丛树骹内面，家己就行开，约略有等一支剑的远，然后就相对面坐。迄个时阵，夏甲伊就讲：我不忍心看囡仔死，然后就相对面坐，放声大啼哭。上帝就听见囡仔的声，上帝使者就对天顶呼叫夏甲讲：夏甲，你是怎样咧？你莫惊，因为上帝已经听见囡仔的声，起来。囡仔煞才家牵起来，我要互伊的护下成做大国。迄个时阵，上帝互夏甲伊的目睭光，目睭伊夏甲就看见一口水井，伊就将杯大入水到满满，互囡仔啉。上帝甲即个囡仔相甲伫地，伊就渐渐大汉，踮伫旷野，食做成钱的人。咱对即段经文内面，咱会当看见着讲，夏甲伊目睭所看到的，完全是绝望。互受赶走的即个痛苦，互伊行一个无光甲无水的一个旷野内面。上帝差遣的使者安慰夏甲，大声咧激励伊，莫阁惊，因为上帝已经听见囡仔的声。上帝将夏甲靠甲真红佮整整的目睭，互伊光，然后就互伊看见即个愿望，即个希望就是水井。上帝保守即个囡仔，伊就渐渐大汉，住伫旷野。耶和华的目睭看顾敬畏伊的人，甲仰望伊慈爱的人。咱看见着上帝看顾伊的百姓，伊伫出埃及记讲着。我的百姓伫埃及所受的困苦，我实在看见啊！因受着多工的学者所受着的哀声，我嘛听见啊！我原知影因的痛苦，我落来是要救因脱离埃及人的手，领因出迄个地，到美好宽阔、流年甲蜜的地。咱看见着讲，这是上帝的目睭甲耳孔，伊听着，伊采取行动。毋是遮的以色列人伫选择因的上帝，因只有埋怨，因家己对上帝的概念完全就无，因只有伫迄个受苦的迄个处境内面哀叫，是上帝完全的主动，听起声，然后采取行动，开启以色列人拯救的计划。咱看见着讲，摩西伊是其中一个真重要的角色，伊开红海。将水变成做大地，摩西放海存管啊，然后耶和华就用大东风，甲海水一暝摕去，水就分开。咱看见着讲经文内面讲，迄个水亲像墙安尼搭伫以色列人的边仔，因就对海中安尼行过去啊。咱看见着讲，但是带领以色列人进入到应允的地。并毋是摩西，摩西伊嘛因为火气主要失败，带领以色列人
你去到迦南地，你去到即个应允的地是约书亚，约书亚原文的发音耶稣啊，甲耶稣原文的发音耶稣啊是共款的意思。咱看起着讲，只有耶稣会当带领咱人进入到迄个宽阔老尼甲密的所在。耶稣讲：“我来是要互恁得到丰盛，迄个丰盛的生命。”咱即摆来看，伫耶路撒冷内面，即个新约的故事，有一个人，伊叫做西面。即个人基阁敬虔，因平常羡慕迄个安慰以色列的，阁有圣神伫伊的身上，伊得到圣神的启示，知影家己伫遐未死的进前，伊会看见着主所立的基督，伊受到圣神的感动，伊行入去圣殿了后。拄好拄着耶稣的爸母抱囡仔入来，要照律法的礼来办理。西面就用手接耶稣过来，然后就对天称颂上帝讲：“主啊，如今会当照你的话，投放你的萝卜安然过身，因为我的目睭已经看见你的救恩，就是你伫万百姓的面前所备办的。”是照光外邦人的光，又搁是你民以色列的阳光。咱看起着讲，约瑟甲玛利亚，因为着这论着耶稣的话，就感觉着稀奇。西面就甲因祝福，然后伊对玛利亚讲非常重要的话，伊讲：即个囡仔受洗礼，是要叫以色列中济人跋倒，济人起来，搁要做受天福的记号，咱会因为着伊互相咧相怨，叫真侪人心内的念头显露出来，你家己的心也要互钱插透过。西面的目睭因为看见着以色列的阳光，看见着以色列的救恩，以色列的荣耀，伊一直等遐强调。受到信心的迄个溃烂，互伊可能真衰，已经想要过身了，但是迄个家己的愿望，互伊坚调咧。伊等待即个世间的光，我看见着讲即双目睭，伊为着要听候即个世界的希望，伊看到，伊才愿意合起来。因为着即份祝福，伊为着耶稣规家伙守护。然后咱看见着讲，耶稣伊就渐渐大汉，伊就伫会堂内面，伊看见着讲有一个人，伊一手高达，然后大家就看耶稣伫安息日，伊要医治意思是要告耶稣。耶稣对迄个高达一只手的人讲：“起来，徛中央。”迄个时阵，周围可能有真侪人。围内咧看，然后就对众人开始讲：我面前的即个人，我伫安息日行好行歹，救性命害性命，倒一项是会当？大家拢无要讲话，大家就是要看耶稣要安怎做。迄种场面非常非常的紧张，但是咱却会当看见着耶稣受气世界看因。忧郁因的心硬，就对迄个人讲：“伸你的手。”伊甲手伸出来了后，迄个手就复原了，迄个手就好好啊。然后法利赛人就出去，伊到希律一党的人开始咧参详安怎会当堵灭耶稣。咱看见着讲耶稣伊伫安息日行一件。真正是要互人得到安息的代志，但是伫看重律法的人的眼中，即件代志是无可能、无应该发生的，这伤好。但是耶稣的目睭，因看见着人为着守律法却无疼心的环境内面，耶稣感觉着非常的受气甲悲伤。这是耶稣伊咧疼即个人的表现，伊决定要互即个人伫安息日得到讨报。有兄弟姊妹，这是耶稣的疼，伊超越正常的规矩，甚至伊家己的命拢摕出来，为着是要互阮伫安息的所在，甲上帝做伙。
享受甲上帝做伙的迄个美好，迄个丰盛。咱对一开始迄个客家的咧，咱可能会想讲，啊，伊就是人的意思所生落来的囡仔，伊就是无受到上帝祝福的啊，伊就是人的意思所生出来的。伊死的毋是拄啊好尔吗？但是咱看着讲经文内面，上帝甲即个囡仔三甲伫地，咱敢有迄种信心的感讲看，遮伊斯兰教遮个国家的人，因有一天因会信靠耶稣基督，成做一个受拣选的子民的。咱看见着讲，伫耶稣的眼中，伊看见着人心内的迄个黑暗，迄个黑暗突破，迄个光突破黑暗，然后耶稣看见着讲，伊发出即个光，即个光会有危险，但是伊无惊。即个光发出来，互人感觉着不可思议，互遐个欠缺的人感觉着非常的温暖，感觉着真自由，感觉着真平安。伊安慰了以色列，但是却互一寡律法主义的人感觉着规身躯无爽快，碍扰，甚至感觉着啊，迄也无啥。但是你若是踮伫咱主要即段经文内面，你敢毋是迄个愿意徛伫迄个中央迄个人？当耶稣对你讲“伸你的手出来”的时阵，你伸出来，你就好好。伫边仔看的人，伊啥物拢无，因只有看着讲，哦，哇，耶稣竟然敢安尼做。但是因无看到讲，即个手伸出来搁好的即个上帝荣耀就行伫中央。迄个人的想法甲迄个目睭所看到被扭曲啊！咱要看到应该是上帝荣光，毋是迄个规矩叫拍破的迄种惊吓。我会记起我有一个朋友，伊捌看我，然后对我讲：明哲，我较早是一个真自卑的人，要我即马看你的目睭甲你讲话，迄是无可能的代志。然后我就应讲。感谢主是甚物款的经路，互你得到医治啊？伊就讲，我伫有一届的聚会中间，我目睭刻咧祈祷，然后上帝就互我一个异象，我就讲，上帝互你甚物款的异象？迄个时阵，伊就讲，伊目睭刻的时阵，有一股烂对伊的目睭内面喷入来，然后我就继续听，伊就讲，就是迄个耶稣。伊伫生来就痴迷的人的迄个见证，我伫迄届的祈祷内面，得到即个见证。迄个见证得到了后，伊就有法度看别人的目睭，甲人讲话啊。耶稣过去的时阵，伊看到一个人生来就是痴迷的，然后门徒就问耶稣讲：rabbi比啊，即个人伊是生来就痴迷，还是讲伊是？即个人是犯罪，还是伊爸爸妈妈犯罪？耶稣应讲，毋是罪的问题。即个人无罪，因的爸爸妈妈嘛无罪，是要对即个人心上显出上帝作为来。汉的是，咱必须爱行迄找我来的讲，名是若到，就无人会做工啊！我伫世间的时阵，我是世上的光。耶稣讲这话讲煞了后，就配烂伫地上，然后就烂甲土搅搅的抹伫迄个青梅的目睭顶，然后就对伊讲：你去往西罗亚的水池遐洗，西罗亚翻出来就是风车。伊去洗了，越头就看见啊！留兄弟姊妹，咱看见着讲，即件代志的顶面。耶稣有一个真重要一个目的是，要互即个人成做一个彰显上帝荣耀的机会。咱看见着讲，即件代志伊的后续的发展，确实彰显了上帝的荣耀。但是，即个得到医治的人，伊伫后面，法利赛人对伊的批评是讲：你即个人完全就是对罪生出来，你竟然敢安尼甲人讲话。咱看见着讲，一个得到医治的人，却互一个。宗教的领袖安尼批评，讲你是有罪的人，受到
伊受到咱人的定罪，但是即个人伊本身是要显出上帝荣耀。你敢有看到讲上帝想法，甲遮个宗教人士的想法差遐济？一个是上帝荣耀，一个是伊是对罪生出来，伊即个可恶的人。但是咱看见着讲，即个人性的黑暗内面，耶稣渐渐去互撒谎十字架。耶稣讲：“我为着审判来到即个世间，叫迄个青面的会当看见，会当看见的反倒青面。恁若是青面，就无罪啊。但是恁敢讲，阮会看见，所以恁的罪定定伫地。”咱看见着耶稣伊咧医治的时阵，周围的人有真侪种想法，但是这想法无法度去影响到耶稣。但是耶稣敢会知影因的想法？耶稣知影啊，耶稣伊是上帝啊。亲像他伫西面所讲的，伊要互侪人起来，侪人祈祷，侪人跋倒，侪人起来。有的人就是因为接受着医治，因就起来；有的人伫边仔看着讲，哦，耶稣你哪会突破这律法，因就跋倒啊。但是因却无法度看见上帝的荣耀。咱看见着旧约的即个咧，参孙伊落到亭拿，看见一个非利士人的查某囝，然后伊就转去甲伊的爸爸妈妈讲：“爸爸妈妈，我想要娶即个查某囡仔做我的某。”然后爸爸妈妈当然嘛感觉袂使，因为伊即个囝是拿西基人。就是毋知影讲即件代志背后是上帝的主意，结果因两个人就做伙。但是参孙甲即个查某囡仔做伙了后，并无守家己的本分。伊到该杀了后，伊拄着一个妓女，就甲伊成婚。然后第三摆，伊后来伫苏勒山谷拄着一个妇人人，就是咱图面即个代理人。但是咱知影讲，代理人伊无真正疼耶稣，伊无真正疼参孙，伊甲非利士人交结，然后欺骗参孙。非利士人就将参孙的目睭捂起来，然后就甲伊关落监牢去杀磨。杀磨的迄段时间，参孙的头毛渐渐洗倒转来。但是故事的结局是，参孙求耶和华讲：“主耶和华，求你赦念我，上帝啊，求你使我尽即摆的气力，互我为我两蕊目睭对非利士人做一届报仇。”参孙伊就抱迄间厝的两支中条，正手划一支，倒手揽一支，然后最后讲的话是：“我情愿甲非利士人同死。”然后就尽力屈身了后，迄间厝就放弃，甲厝内面的人拢做伙死。圣经内面讲，迄个厝内面约有3000人。参孙死去的时阵，所杀的人比活地所杀的搁较济。参孙伊是以色列的士师，但是伊是一个我安怎想我就安怎行的人。伊并无在意伊诚做拿西基人的规范，伊的大气力。伊的头毛就是上帝甲伊三角地地的证据。但是咱看见着讲，伊的目睭互非利士人恶掉了后，伊并无因为安尼，伊就开始思考，伊应该安怎活。伊头脑内面咧想的，犹原是报仇。伊诚做一个悲剧英雄，伊诚做一个报仇的人。但是伊的头毛转来，上帝犹原甲伊做伙。耶稣使用伊除灭非利士人，结束了参孙的一生。咱看见着讲，咱若是踮伫参孙即种处境，咱的人生迄是会偌痛苦。一直咧想的就是报仇，想着就是一直要去要去追求遐个，毋是上帝伫咱生命内面去安排的物件。咱就一直在遐咧弄流连，亲像伫旷野40年共款呢。但是咱看见着讲，伫新约内面，保罗伊所经历的，伊嘛是看无法度看到。
但是迄却是耶稣基督的光照，互伊反省了伊过去的所行所做。伫进入到大马色的迄3暝3日，经文甲咱讲，保罗伊伫祈祷。有当时啊，我会想讲，伊伫祈祷啥？伊是毋是咧祈祷讲，是怎样尸体犯伊会死了遐尔啊阳光？是安怎每一个互伊掠落竿，而且会为着耶稣拼性命的人，拢会当遐尔啊有生命力？伊敢若着讲，伊家己为着上帝大发热心，但是迄个有一个真大的家己伊心肝头，伊透袂开。但是咱看见着讲，当阿那尼亚为伊行洗礼了后，伊互圣神充满。迄个时阵，伊所看到，就是为着主耶稣大发热心，伊心内面的迄个结被圣神透开啊！迄个时阵，伊完全知影伊家己要创啥。咱看见着讲，经文内面讲，伊目睭有2片，亲像彼人的物件卡落落来。迄就是伊完全对伊的信仰负责任，然后伊活出来，为着主耶稣所活出来，就是兴旺福音、建立教会。伊因为着目睭暂时的失明，伊看见着主耶稣基督呢。咱敢有亲像保罗这种性命，愿意为着主耶稣大发热心？当咱人食了善恶树的迄个果子了后，咱的目睭就光。迄个时阵，咱所看到的是咱汤目体，是咱见效。但是为咱就摕无花果树的树叶，为家己编做裙，犹原想要选择闪避上帝。但是咱看见着讲，伫以马五的路里，这2个门徒，耶稣甲因做伙同行的时阵，因的目睭看袂出来是耶稣咧陪伴因。迄个时阵，日头渐渐暗，落山。佮我耶稣暗算要继续向前行的时阵，我相信讲，迄是因为耶稣伊伫咧一路顶对这2个门徒咧讲摩西甲正先知的遮个话的时阵，互遮个门徒感觉着望，耶稣互因有极大的一个安全感，互因留耶稣。莫啦，你甲咱做伙住啦。迄个时阵，暗时做伙食暗顿的时阵，耶稣伊摕饼起来，祝谢了后掰开，互因2个人了后，这2个人手接过来了后，伊就发现讲，这个人原来是咱的老师，是迄个国外的主耶稣基督。迄个时阵，主耶稣伊就无去，伊就消失去。因的目睭嘛是犹原是拍开，但是却是看到主耶稣基督。咱看见着讲，咱的目睭所看的拍开了后，咱会当看见着家己汤目体，看见着家己的见效，咱嘛会当看到主耶稣。愿上帝帮助咱，互咱的目睭若光的时阵，咱就看见主耶稣，心就火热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主，亲爱的圣神，阮感谢你，感谢你，互阮今仔日有真济目睭所看到的物件，会当影响阮。主，阮知你是阮的上帝，我恳求你来保守看顾阮，互阮逐人有主耶稣基督你的眼光来看这个世界，咱就无去惊吓周围的人怎样看阮。因为主，你是赏赐勇气的上帝。你是以马内利的上帝，你是救赎你的子民脱离痛苦的上帝。阮感谢你，愿你拍开咱的目睭，互咱的目睭看见着迄口水井，就是你活命的源头。主，我恳求你这个时刻，你的圣神同工伫咱每一个兄弟姊妹中间，互阮逐人
的身躯、心灵，因为着主耶稣基督，你搁我的气力，你就临到伫阮的中间。阮要愿意信靠即个超越规矩的一个信仰。主，你对四个我本身就是一个非常无合理的行动，但是你却真正是为着咱每一个人四个我，互阮会当对伊内面来活。主啊，恳求你保守看顾阮的性命，互阮的性命会当伫主耶稣基督你的光照内面，咱就改变咱的心，就火热，军队你，兴旺你的福音，建立教会。感谢基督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